有个粉丝说他的车仪表上亮了一个故障灯，去 4S 店检查，报价800。今天我过来看看能不能不花钱给他修好。这是我带的工具，走，来，车钥匙给我一下。我们先启动看看。好，你看 ABS 和这个防侧滑灯亮了。我们先用这个诊断设备看一下是什么原因。我们先看一下故障码，读取故障码。左前轮速传感器断路短路 ，OK， 我们把这个故障码给它清掉，清除故障码。好，清除已完成，但是这个灯没有熄灭。我们再读一下故障码看看，看到没有？这个故障码还在，说明的确是有问题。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把左前轮胎给它拆掉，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好，轮胎拆掉了，来，你来看，这个就是刚才说的左前轮速传感器，它是用来帮助 ABS 系统检测车轮转速的。如果这个传感器出了问题 ，ABS 功能就会失效，同时呢，仪表上也会有故障灯报警。接下来我就用这个万用表来检测一下这个传感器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特别简单，注意看，我们顺着这个传感器的线往上捋，找到一个插头在这里边，你看，就是这个。我们给它拔下来，我们用这个万用表测一下这个传感器的阻值，正常来说阻值在1500欧姆左右。好，你看现在阻值是1478，是非常正常的，说明这个传感器它本身没有问题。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传感器给它拆出来，看一下里边的间隙有没有问题。我们给它拿下来看一下。好，问题的原因找到了。来，你看，这个传感器的头上啊，这么多铁粉，看到没有？当轮胎转动时，里边的这个信号齿也会同步旋转，传感器就会产生脉冲信号。通过这个脉冲信号的频率，就能反映车速的快慢。铁粉太多的话，就会导致间隙不对，信号传输不正常，所以仪表上故障灯会报警。那知道问题原因了，解决起来就非常简单了。咱们只需要把这些铁粉给它清理干净。来，好，你看，现在铁粉已经被全部清理干净了。下面我们把传感器再给它装回去。好，传感器装好了，下面我们把这个插头也给它插回去，然后上车看看问题解决没有。插头插好了，下面我就上车启动，看一下仪表上的故障灯能不能熄灭。一会儿如果熄灭的话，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哇，好紧张啊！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3、2、1，启动！灭了！看到没有？问题已经解决了，怎么样？学会了吗？关注我，每天学点汽车知识。